这是一台热9啊，这个车友反馈走烂的时候，耳朵旁边吱吱呀呀响啊。最开始以为是天窗，结果试车发现就是这边响，带你们听一下，就这个声音的，吱呀吱呀的。因为热9这个车啊，它隔音效果比较好，类似稍微有点风吹草动，就很能清楚的听得到啊。这个上次给它涂了一次油的，结果刚刚看的时候，它这个油啊已经全部都掉了，都没有了，应该是洗车的时候啊，别人给它抹掉了，知道吗？因为新车出厂的时候，这些胶条上面都会有一层那个蜡的话就起到一定的润滑作用啊。然后右边的话是没有什么声音的，右边的话刚刚看油是都在上面的，就是左边的油啊，左边那个胶条上面干干净净的，一点灰尘都没有。等会儿让你们看一下这个地方停着。如果说你们开车的过程中啊，热9行驶过程中，然后也有这种耳朵旁边也有这种吱吱呀呀的声音的话，也是可以按照我这个方式去搞的。现在带你们看一下是哪个部位，就这个部位的，这个部位，它新车出厂的时候有一层蜡纸，看到没有？它现在全部都是灰尘了，很干，看到没有？所以说它就会磨出一个吱呀吱呀的声音了。这边都是干的，看到没？这个上次其实跟他涂了一次那个胶条保护剂啊，但是他回去洗车把它又抹掉了，所以说又有这个声音了。这边的话它就没有声音，这边的话它油的在上面，看到没？这是我上次保养的时候给他涂的那个油脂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就是光亮的，看到没？那边的话相当于他洗车的时候把它全部抹掉了，所以说那边又产生一个吱吱呀呀的声音了。就这个胶条看到没有？这边涂了之后它就没有声音了。所以说这些胶条了，它时间长了，特别是洗车洗得勤的，把油洗掉了又没有及时补上去啊，或者搞到那种喷剂啊 ，WD-40喷剂也是可以解决这个声音的。如果说你们没有喷剂的话，也是可以买那个胶条蜡呀，因为要买专用的，不能涂黄油，黄油的话会对胶条产生腐蚀性。要搞到这种专用的胶条养护剂 ，WD-40胶条保护剂啊，或者那种白色的润滑脂吧。对胶条是没有腐蚀性的，都是可以的。现在回去跟它这边再涂一点，完了再试一试。现在是来涂这个油脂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油脂不要抹多了，抹薄一点，就这样抹薄一层，让它吸收啊。然后里面也要抹，里面这个胶条子和这个胶条子磨得吱呀吱呀的，看到没？所以说这些胶条也是需要养护的。外围的话也要抹，就这样给它抹一层。上次抹它全部都洗掉了。所以说这个声音又出来了，所以说你们洗车勤的一定要记得把这个胶条也打理一下了，不打理的话它也是不行的。有油脂就抹油脂，没有油脂也搞那个喷剂啊、胶条养护剂都是可以的。所以说有些问题并不是问题，知道吗？就是可能就是一个缺乏保养的一个过程嘛。因为这些车现在做的比较好，像以前的车为什么不会响？因为以前的车压根就没这个密封条啊，所以说就不会响。现在车各种密封做好了，胶条无胶条中间保养的人他也不知道要保养，所以说就会产生噪音，知道吗？这个就基本上就这么搞一下吧。你们有的话也可以搞一下。这个先拉开，在这里面再抹一点，这里面也要抹一点的。这抹这边皮子，抹那硬的干嘛？对，抹这个皮子，对，就这样抹就可以了。然后让它吸收，多抹一点，让它吸收，这个就可以了。等会儿再试一下车。现在这个是搞完了，然后带你们再听一下了，同样的位置，这个声音已经消失了，就这个位置的，你们听一下。现在瞬间感觉整个世界就安静了，看到没有？因为刚刚好在左边耳朵这里，所以说其实问题不大呀，但是听起来蛮烦躁，知道吗？就一直吱呀吱呀的，现在一点都没有了，就这么搞的。如果说你们车子也有这种吱呀吱呀的响，也可以按照我这个方式去搞啊。抹点这个润滑脂或者喷点那个润滑剂都是可以解决的，这个就 OK 了。学会的话点赞关注加收藏啊，以备后用。